悄悄地进村，打枪的不要。嫌疑人听见了响动，早就逃之夭夭了。相信很多人在影视作品中会看到这样的一幕：警察出动抓捕的时候，都是警灯闪烁，警笛大作。这也让很多人表示不能理解，警察抓人的时候为什么要拉响警报呢？这难道不会打草惊蛇吗？不怕坏人听到后会提前逃跑吗？其实这样的事情大多会发生在电影、电视剧里。电影中因为剧情的需要一点警报声来烘托气氛，可是实际上警察在实施抓捕的时候往往都是无声静谧的。为了保证安全与效率，不被犯罪嫌疑人所察觉，所以很多抓捕行动都是秘密进行的。别说拉响警报，连开警车都不会。套用电影《地道战》里面鬼子军官的那句经典台词就是“悄悄地进村，打枪的不要”。打枪的不要。如果大张旗鼓地去抓人，嫌疑人听见了响动，早就逃之夭夭了。那是不是现实生活中警报就不开了呢？当然也不是。警报的作用更多的是一种警示，它是在一种特殊的情况下才会使用，比如在快速通过十字路口、借用非机动车道、借用反向车道通行时才会响几声，而不会像消防车、救护车在一路上一直响着警报。但是也不能说抓人的时候打开警报不实用，警报的作用更多的是警示。如果道路拥堵，并且罪犯慌不择路，开着车一路猛冲，这个时候警报的作用就很大了，能提示周围的车辆、行人注意避让。所以说，警报主要的作用就是为了在紧急救援或特殊任务时提示周围的人注意避让和让罪犯放弃反抗。而影视剧中我们所看到的都是一些夸张的表现。交法规定，当遇到执行任务的警车、消防车和救护车的时候，驾驶员要避让，为他们留出更多的时间与空间。当交通拥堵的时候，特种车辆往往会采取起亚中线的方式通行。作为驾驶员，通过观察后视镜来确认后方特种车辆行进的路线，尽可能的向另一侧靠，为特种车辆留出空间。